是一种品味，也是一种趣味。想象力的无限延伸，创意生活 Life Design。待会是你的生日 party， 你要开心一点啊！哎呦，可是不知道家君会不会来耶？会啦，你不是一个月前就对他提出邀请了？可是，哎呦，哪有那么多可是啊？等一下到餐厅不就知道了？快走啦，我们要迟到了，你可是主角耶！好啦，你别拉啦。嗨，亮亮，生日快乐啊！史公子，今天亮亮生日，你送什么礼物啊？别说你只有带两串胶来。哼，开玩笑，我看这里也没有人比我更有心了。我知道亮亮之前想要一对喇叭，所以我就买了一对轻薄型超高瓦数的随身喇叭。来，亮亮，生日快乐啊！史公子，谢谢。哎，不用客气啦，谁叫我这么有心呢？哈哈哈哈哈哈！哎，亮亮，你看，家俊来了耶！哎，亮亮，生日快乐啊！家俊，谢谢你。张家俊，今天亮亮生日，你连个礼物都没带，也太失礼了吧？我是那种失礼的人吗？来，亮亮，祝你生日快乐哦！灯泡，拜托，张家俊，你没带礼物来也就算了，送人家一颗灯泡是什么意思？该不会是刚刚去路边的九九生活百货买的吧？哎呦哎呦，没关系啦，家俊，谢谢你，礼物我很喜欢。亮亮，我跟你说，你别看它只是一颗灯泡，但是事实上呢，它是一个 LED 蓝牙灯泡音响哦。哎呦，吹牛不打草稿哦，灯泡就灯泡，还音响，小心牛皮吹破了。真的，不信你问艾蒂儿。嗨，我是点子王艾蒂儿 ，idea。灯泡、音响，傻傻分不清楚吗？告诉你哦，现在市面上啊，已经有厂商将 LED 省电灯泡、蓝牙以及音响的功能结合在一起喽。只要透过蓝牙连线，让你在远端也可以透过灯泡直接遥控你想听的音乐、想要的音乐大小声以及灯泡的亮度哦，真的是太方便了。欢迎收听创意生活 Life Design 的单元。在生活当中呢，如果你总是一成不变，一定很快就会失去对这个生活所谓的热情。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可以动一动脑筋，用一些巧思来装饰你的生活，一定可以再度把你对生活的热情活化起来。那今天呢，在空中我们就非常高兴邀请到的就是上马电声科技的这个业务专员 Ken， 要来介绍的一个东西呢，它叫做 Music Light LED 蓝牙灯泡音响。我们先欢迎 Ken。哎，你好，请问一下，我这个听名字好像有一点点困惑哦，它叫做灯泡音响，就他们两个到底是怎么结合的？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个产品好吗？其实灯泡音响这个东西啊，你可以说它是灯泡，也可以说它是音响，都没有问题。因为我们当初要把它结合在一起的观念，主要是说呢，其实灯泡它就是光，那光跟音乐这本身就是我们在营造气氛最重要的东西，是对。那现在的商品呢，可能比较多一点，那可能就是有气氛灯，那可能也有一些其他的音乐。那不过这样把它分开来呢，可能在空间的使用上会不是那么的便利，所以我们就想说能不能把它结合在一起，像是说自己家里的阅读室，或者说是公众卖场。商店会不会需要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些特点？那我们就想说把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对，那我们刚刚讲到这个叫做灯泡音响，所以它是用灯泡的概念，对不对？是。那它的那个规格是什么呢？它的规格，它是使用127的灯座，就是我们目前最普遍、最常见的一个螺旋式的一个灯座。螺旋灯泡。对，所以只要是一般的台灯，或者是天花板上有一般的127螺旋的省电灯泡灯座呢，还是说落地灯都可以使用。是，对，其实听众朋友，我们讲虽然它是灯泡音响，不过灯泡在音响的前面代表的呢，其实这个产品它最大的特点其实是着重在音响上面。是。对的，我们刚刚聊的这个是灯泡嘛，那音响部分，它这个音乐是哪里来的？它的音乐呢？主要是透过蓝牙，那透过蓝牙的传输，因为现在蓝牙非常的普遍而且便利，我们大家的手机上面几乎一定都有蓝牙的功能。那透过蓝牙呢，就可以传送音乐，对，去传送音乐，到这个灯泡音响里面去了。对，没错。对，那它的这个音质会不会说就是？因为它是灯泡，你知道大家对音响的那个印象好像都是比较大台，好像都是这样比较高规格的东西。那我把它放到这个灯泡里面，跟灯泡做结合，会不会有一个疑虑，就是它的音质跟音量会不会就是
没有办法满意大家的，有这样的问题吗？其实呢，这个东西呢，把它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当然一定会有所谓的取舍的地方。嗯、那不过呢，因为我们科技现在一直在演进、嗯，其实你看，像我们最开始就以前的时候，我们的灯泡是钨丝灯泡，对，拿很大一颗，那也很热。那接着慢慢演变成日光灯，然后后来是省电灯泡，然后最后变成 LED 灯，把它做得很小，然后呢，热能也比较没有那么高了。那同样的音响也是一样，我们最一开始以前的音响可能就会有三个单体，也就是我们大家脑中最常出现的音响的标准概念，每一个单体呢负责各自的音域、哦、对，有高音、中音、中音低音， 对，这样子去。那接着呢，随着技术慢慢演进、嗯，那我们慢慢的把它做成一个合在一起变全音域的单体，那全音域的单体的部分呢，又开始慢慢的随着材料的演进，我们把它做小、做小、做小、嗯，那做到最后呢？才有办法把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嗯，那你说音质的部分呢？我必须要说，我们呢本身是专精在于音响的设备的研发，所以音质上绝对是不用去担心的。而且刚刚这个 Ken 还有跟我们提到的一个概念，我们私下聊的时候，他说呢，就当初会想要设计出这个产品，是因为他觉得就是在比如说你放音响，他有所谓刚刚讲的这个音场的问题，可能要在某一个特别的地方才可以听到某一种它特殊的音质，但像这样子的一个灯泡音响的这个产品，它克服了这样的问题，对不对？嗯，是因为其实声音理论上应该是要是无所不在。我们去电影院看的时候，我们它可能标榜 7.1 声道，然后像 THX 可能标榜到 11.1 声道，它就是想要标榜说，这些声音呢是环绕在你的身体周围的，它是无所不在的，而不应该是在某一个特定的位置你才能听到特定的声音。是。对，而且通常灯泡会这个悬挂在比较高点的地方嘛，对不对？所以声音就是从上面这样洒下来，用听的，其实就还蛮有气氛的。对，其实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其实它还有一些这个节能环保的概念在里头，对不对？也请 Ken 来跟我们说明一下。没错，其实啊，这个节能环保的概念，其实我们节能方面来说，当然是一定的，因为我们假如说我们只用了灯泡，然后我们又用了说音响，那我们同时就要接很多的变压器，我们要接很多的线，然后很多的设备才能够满足这个需求。那在绿能的观念上呢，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节省空间。是，对，因为现在的空间其实也是会被浪费了。那如果说你用一般的桌上型音响，那它可能会消耗掉你桌上的空间，落地式的音响可能会消耗掉你地上的空间。那我们把这东西结合在一起之后呢，它就好像消失了一样，在你的生活周围。那这就是一个现在全新的概念，把所有的麻烦的东西把它整合起来，就好像现在的手机，它就整合了一大堆的功能在里面，让你不用出外的时候就要带 MP3， 又要带一些相机，有的没的。对，这就是我们想要把它结合在一起的最大的意义。是的，在这个功能上面也是很需要异业结盟的。没错，对，那它这个电力来源是哪里啊？它的电力来源呢，基本上就是透过灯泡，就是我们装灯泡的电力就只这么提供了，所以我们不用外接任何其他的电力，就不会有很多线在你家里看起来乱糟糟的。对，而且这个东西其实看起来它的设计上也很漂亮哦，不要把它，大家不要以为它这个叫灯泡，就想成那种你知道原本的这种光头灯泡，就是一个玻璃这样，其实它非常的漂亮，你把它倒过来就像是一个用有点像是用一个瓷器做成的杯子的那种感觉，如果你把它倒过来看的话。对，那我们刚刚讲到这个蓝牙灯泡音响，它蓝牙这个传输的距离它有没有限制的？蓝牙的规范其实在他们一开始在定出规范的时候都是有限制的。那标准的蓝牙传输距离呢就是10公尺。10公尺。对，那10公尺的话呢是指中间呢没有任何的金属障蔽物，对，或者说一些比较讯号源干扰的情况下，完美的距离下可以传输到10公尺。是，对了，而且这个10公尺是方圆10公尺嘛，对不对？其实说真的，把它摆在家里，你也不会，你知道真的跑到10公尺以外的地方，除非你家真的很大。对，那其实在这个设计这个创意用品出来的时候，其实你们还有多设计一个遥控器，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不是说就用手机就可以控制了嘛？为什么还要遥控器？其实呢，从把手机全部整合的概念是现在的趋势，把所有的功能都放在手机里面，那可能大家就 download apps， 那可能去做一些额外的延伸。那我们的想法是呢，当然手机去操作一定是非常方便的，是，可是这样子也会变得反过来说你会被手机绑住。哦，对，被制约了。没错，你不管到哪一边，你去上厕所，你去哪边，你想要去做任何控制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带着你的手机。那其实这是不是那么方便的，而且万一你的手机没有电，你看现在很多手机都不能换电池。等到你的手机没有电或者你的手机故障，那你这个东西就没有办法做额外的控制。所以我们还是有做一个
比较传统式的一个遥控器，让消费者可以去依自己的使用习惯，是那去操控这个产品。嗯，对，就是不管用手机或是用这个本来附赠的附件的这个遥控器，都是可以操作的。嗯，现在听众朋友，我们今天呢，在这个节目中邀请到的呢，就是上马电声科技有限公司的业务专员 Ken 跟我们介绍的这个东西，叫做 Music Light LED 蓝牙灯泡音响。我们再一次感谢 Ken， 谢谢。是创意生活 Life Design， 我们下次再见。创意生活 Life Design 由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制播，让生活充满创意，打造创意生活。